好，那么这是香港的媒体啊，香港的媒体啊说这个，因为国民党我们刚刚有给大家看了，国民党啊在这个支持度，那么跌到了几乎历史的新低啊。那年轻人呢不支持国民党，所以呢，香港的媒体评论认为，蓝营的好感度持续下探，这恐怕对蒋万安参选台北市有一定的影响，而且蒋万安个性偏软，走不沾锅风格，外加蓝白合恐怕没有办法成型的情形下，蒋万安选情隐忧渐现。来，我们来看一下。参加金国七海文化园区开幕典礼，蒋万安脸书当天发文，万安就是金国先生取的，意思是不能忘本。万安名字是金国先生帮我取的，是在江西省万安县，当时是一个最穷困的地方那取这个名字的目的就是希望不要忘本。特地出面受访谈名字由来，蒋万安大打金国牌，被解读对选情焦虑。民调显示，蒋万安在20到29岁年轻支持度输给民进党可能人选陈时中。我小学4、5年级的好感度最佳了。不止绿营威胁，还得担心泛蓝票源遭到瓜分，因为黄珊珊支持度攀升到将近20%，最新政党支持度国民党下降4个百分点，剩下15.6%，跟民众党只差3个百分点。蓝营平喊蓝白合，却惨遭黄珊珊打脸。接受平面专访呛瞎，比赛有靠人家让的吗？不是要靠自己努力吗？第1名每天跟第3名说你不要出来，我才不会输，没有出息。现在把事情做好吧，我们还有疫情要面对。回来打蒋家牌，我认为他当然希望能够凝聚的是国民党内的这个部分对于他自己的选战来讲是有一些焦虑的这样的一个打预防针的一个作用。蒋万安过去保守路线，蓝白合更凸显蓝营焦虑。面对绿营抢金国牌话语权，特别强调取名由来，显见对选情浓危机感。那也因此呢，这个蒋万安打出了蒋经国牌，蒋万安说我的名字万安呢是蒋经国取的，意思是不能够忘本。他呢也会学习蒋经国勤政爱民的精神，走出自己的路，为国家做出贡献。那我想请教一下这个彭耀兄，因为我看你今天有讲说你怎么叫蒋万安，你应该叫张友安，为什么这样讲？是的，因为这个我觉得不要以为说蒋经国死了就死无对证了，随便你讲，随便你掰，对不对说什么蒋经国取的，蒋经国的孙子，你看名字叫什么？那一天在七海纪念园区上台代表蒋家致辞的，他是老大，叫做蒋友松，有朋友的友，松柏的松。老二叫蒋友柏，老三叫蒋友长，老四叫蒋友清，等于是松柏长青，通通是友字辈，对不对？那么如果说蒋万安的名字是蒋经国取的话，那应该中间也有个友蒋孝文、蒋孝勇，所以蒋孝慈、蒋孝严，对。所以他还是一样，就是孝字，还是孝字辈嘛。张孝严用张的时候，还是照那个排序在排。是。对，所以说那个时候还叫做张万安的蒋万安，那如果真的是经国先生取的话，那起码应该叫张友安嘛，怎么会出现万安2个字呢？他说不忘本，我请问你，万安跟蒋经国或者跟这个蒋家有什么关联？有什么本？没有。有了，以前有万安演习。对，万安是什么？万安是江西省中部的一个县。它是在吉安的这个管辖范围。那么这个县，在这个张雅若去世以后，这个张孝严跟张孝慈跟着他们的外祖母，还有他的舅舅，曾经在万安县躲战祸抗战的时候躲了几年，就是这样子。这跟什么关系如果说因为这样子，这就叫不忘本，不忘根本。那真正的讲根本中的根本是什么？是张孝严
出生的那个地方，那是广西桂林嘛。如果真的是因为这样子不忘本，那蒋经国应该叫蒋万安叫什么？叫张桂林。对不对啊？第二个，这个我觉得说，如果说真的不忘本的话，什么是本？我们中国人，这个以前中国人常讲一句话叫什么？行不更名，坐不改姓。姓名是根本，尤其是姓，对不对？如果蒋经国这么在乎他的根本的话，那蒋经国有生之年啊，就会让蒋万安的爸爸改姓做蒋孝严嘛，对不对？那为什么蒋经国在世没有啊？是对不对？所以这根本就不是根本嘛，这根本不是不忘本，那怎么会扯出这样子？那就叫什么？这就叫乱掰，这叫胡扯。乱掰，当然是乱掰。我讲这个是负法律责任的。哇啊！我说他为了打蒋经国牌乱掰，当然是乱掰。我觉得人家的名字怎么取的，人家最清楚啦。这一次别人最清楚。那讲法就是说，他在桂林那个张孝严兄弟他们在桂林出生没有错了。但是在6个月大的时候就被他妈妈带到万安县去，是在那边长大的嘛。那蒋经国他在江西当时在赣南有做过行政官员，然后万安县当时非常穷，所以后来。之后就是蒋万安出生，他把他取名叫万安，就是这个来源就是这样嘛。那不然万安这2个字真的是因为万安演习嘛？难道出生的时候刚好万安演习，所以他就叫万安？不是嘛？就是因为万安县的关系嘛。那蒋经国取的，人家就说是蒋经国取的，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就说，你不是自己的名字，长辈取的最清楚了。如果这个外人可以这样子说，你在。你在乱掰啊！那这太夸张了。真的，我很看的是现在的国民党的高级干部啊，对自己的党史都没搞清楚。我第一个，蒋经国在赣南啊，他是赣南的专员，专员公署管什么地方？赣州南以南，包括南康、龙南、黔南、定南，这是他管的。这个万安在哪里？万安在吉安县、吉安市。吉安也是一个行政专属，那里有吉安的行政长官专员，他管这几个县，所以说你没有搞清楚历史，不要这样子胡扯。他是不是在万安县长大的？他怎么知道？是不是嘛？所以我说胡掰嘛，乱掰嘛。所以他不是在万安县。我就说这叫 gay 掰嘛。你姓蒋就很好了，你已经占尽了优势。你看你什么都没做啊，陈时中。干得要死，陈时中支持度20%几啊！你支持度做下来啊，就因为你的姓蒋，支持度就40%几，对不对？稳坐钓鱼台，谁能跟你比啊？对不对？所以这样已经够了，不要再去假扮一些。哎呀，我的名字是谁取的？谁取的？这就帝王思想。我就觉得要去思考是蒋万安为什么要讲说他的名字是蒋经国取的，这一定有他的原因嘛，动机啦。但因为台北市还蓝大于绿嘛。他知道蒋经国在台北市受欢迎，所以他去蹭这个蒋经国嘛。不过他没有理由嘛。但是我们去看一个逻辑，但是我觉得他有点适得其反，现在反而被人家戳破谎言。就他本来想去蹭，就被人家发现他根本就是可能是造假。因为你的逻辑有问题嘛。蒋孝严是1942年出生，对，后来他是等于说蒋经国的外遇张雅若生下来，所以后来张雅若死掉了，很多人都说是因为蒋中正。不希望这个张雅若这个人会出现，会影响蒋经国的仕途，就派人暗杀他。那因为这样，但是问题是，即便是这么敏感的时候，蒋中正还可以让那叫张孝严跟张孝慈用孝字辈。你说虽然你是婚外的，可是我还是可以接受嘛。他们到台湾来，以当时蒋中正的地位，叫你改名字，你敢不改吗？一定可以改嘛。表示虽然你是。婚外情，我还是认为你还是我们蒋家的血脉，还让你用孝字嘛。对，那你想想看哦，蒋中正是1975年去世了，然后蒋万安是什么时候出生？1978年呢。那个时候蒋中正不在了，蒋经国更没有忌讳蒋中正的嘛。这个蒋孝严的儿子就应该是用有字辈嘛。因为连蒋中正都可以接受，那你蒋经国凭什么对自己的孙子不纳入有字辈，而是用一个万字辈？这就不合逻辑嘛。所以我觉得蒋万安这个时候去蹭说啊，我的名字是蒋经国取的，是什么万安，那反而让人家戳破了你的这个无法自圆其说嘛。好，那另外就是说，表示你讲这句话是有什么？是有政治动机的嘛？你有政治目的嘛？蒋经国有票嘛？对，蒋经国有票嘛？你不是出自于怀念或者什么亲情？就
看起来蒋万安好像很老实，好像这个没有什么心机。可是从这件事就看出来，他的政治算计跟他的心机其实很重嘛。所以今天反而是本来是画虎不成，现在是反类犬。OK， 所以我觉得对他来讲反而是伤的。好，这个大家看到的那个点也很好。不过我看到另外一个点是，他说阿公给他取名万安呐，意思是不能忘本。可是你阿公的不能忘本是反共呢，他为什么不讲反共啊？对呀，他不敢讲吗？洪毅大哥，我跟你讲，姓名哈，蒋万安他怎么姓，他们家怎么改姓，基本上尊重他私领域这一块。但是一旦你提到你的名字是蒋经国所取，你就进入到公领域。一旦政治性事件，我们就要讨论一件事情，你要取蒋经国为你取名之力，那反共的蒋经国你要不要收？反共的蒋经国你还要不要？对，我就想讲。那如果你要公开讲说那个反共的蒋经国我不要了，你就公开讲。反共这一块别人会收。你不能只取你要的，蒋经国只取那一块，这个不敏感的我要。那反共的蒋经国北京太敏感了，我就不要。这个是一旦他拿了蒋经国帮他命名这个议题一出来，他还不讲这个大概被调整一 C 嘛。你现在一讲这个，完了这个以后人家就要问你了，都要问反共的蒋经国你是要还是不要？那另外呢，你如果观察这段时间蒋委员他的从政的过程我就发现他什么都要，就是劳权他会去参加，这个什么样的议题正面的他都要参加，但是呢。小块也 key 嘎的稍微要付出一点代价的，可能社会有正反两边需要辩论的，他可能能回避就回避。那我就想到，如果有一个人可以拿到韩粉的票，也要拿到英粉的票，还要拿到极深绿独派的票，最后800壮士还要支持他，这个人不是骗子就是疯子，很难嘛。你不可能全部都要。那你如果现在全部都要，回到他的民调一看。他真正该担心的是民调告诉我们的故事。是他在40岁到50岁这一段才开始领先，然后到50岁以后、60岁以上才开始拉大领先，可是他在40岁以下，以陈时中当对比的话，全部输给陈时中，也就是20岁到30、30到40，蒋万安以这样亮丽的外形、耀眼的学历，在台北市这样的环境，竟然民调全部输给陈时中。而他赢的是反而是年纪越大的才赢越多，那很明显你是留在同温层里面，那这样的不沾锅的状况留在同温层里面，再把蒋经国拿来巩固那一块，可是无法面对反共的质疑的时候，那4成上下对他来讲会是选举一个坎。好，那我们看一下新党是这么看他的，新党开记者会，今天痛斥蒋万安。在对抗民进党的时候，神隐不作为，只想吃蓝白合的豆腐，否则他们将含泪不投战斗蓝妈宝。记住新党说他是妈宝。好，再来，这个是上报写的，说小英去打蒋经国牌，好，会不会伤到蒋万安？分析是不太会。好。但是呢，对蒋万安有影响的是什么？说反倒是蓝白合跟蒋万安的个人政治性格，这有趣了。记住新党说他是妈宝，这个上报说他的政治性格，我们就想看看他的政治性格，因为刚刚也给大家看，香港媒体说蒋万安个性偏软，走不沾锅风格。请教一下敏凤，他的政治性格是什么？其实，正如他虽然做了2届立法委员，那我们也看不出他有特别的提案跟推动什么事情。那最重要就是，这个一个什么劳工法案，我就忘记了，就是那一踩一蹬脚这样一踩，他就红了。他不是就就站在那里很久就爆红了吗？那我再举一个例子，最近他不是为了台北市长。就请一些这个议员跟媒体吃饭嘛。那第一次吃饭呢，就在某个地方。那某个地方吃完饭之后，第2天不晓得有个人大嘴巴，就把全部人都把这个这个内容都讲出来了。那当时的内容，大家那一场第一场去的人就觉得蒋万安已经把脸皮都撕破了，然后又很直爽，就不会像平常这样子
假仙很有礼貌的感觉，就是好像会跟人家诚恳对待。结果第二天庭评有又要写巨细靡遗以后，第二场确认就说没有，他什么都没有再讲了，就是纯聊天。那我请问一下，你这样的个性，你如何有战斗力？如何选下去？只要报纸一登，你就开始往后退。就像这个苏院长，只要大声一点，你就忘了你是立法委员，你应该可以监督行政院的啊。所以我觉得就是说，连香港的媒体都把他的个性看得如此的这个。确实，你觉得他如果来上我们的节目啊，我们跟他这样子对话，他有办法吗？他就是不敢，不敢啊！我告诉你，他不敢，我赌他不敢。他是选台北市长，对呀，你就来嘛。没有，对不对？蒋万安，我不你就来啊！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情况啊，但是我根据一些有台要请他人的经验，他就是不敢来，他就是不敢上这种。就是说这种政论节目，不敢就叫妈宝，你知道吗？因为没有妈妈下指令，他不敢讲啊。不是你就是说你这种场合，你就是要面对啊。那你选举，你这种场合都不敢面对，你要怎么选举 ？OK 了，我觉得他可以来，然后开一个框跟妈妈连线啊。他妈妈什么事就问妈妈呢？你看呢？没有，他妈妈忙着梳头发，所以没有空。那就是说，那你。对不对？那他现在问题就是说，好，蒋经国被总统肯定是反共的。那我请问一下，他的所属的政党叫国民党，他到底反不反共？对，讲得真好。对，你讲说我不能忘本，但是他反共就是不敢讲出来，所以就是现在的国民党。对，那你就是如果你真的也是反共，你就要跟国民党那些讨人公、温祖反共我老公。拢是反共你那也无对我阿公行。那所以说，如果你今天不先解决你党中央这些人不勇敢呛他们的话，那你怎么告诉大家你是反共保台？然后你的票是怎么样？怎么中间选民怎么给你票？所以我觉得就是说，你有没有 gas 为台北市民做事情？你不要端一堆有的没有的话。一大堆，然后跟柯文哲一样，然后呢，选后就丢下来，然后就没有什么事。那我们来邀蒋万安，你们判断他会不会来？不敢，没有，我们现在公开发出邀请，你又公开发出邀请啊，对不对？我觉得他应该要来啊。什么叫妈宝啊？那个彭教授。对呀，什么叫妈宝？妈宝就是靠长辈这个长辈未必是妈啦，也有是爸啦，也有是公啦，对呀。哪像我们要靠自己努力打拼连这个立法委员都提不上，所以说你太好命了嘛。第二个问题，有句话讲说，杀父之仇，夺妻之恨，不共戴天呐。今天共产党就是你的祖父跟你的曾祖父最不共戴天的人他们为了共产党为了抵抗共产党付出多大的代价结果你现在如果你真的姓蒋，如果你真的是蒋家的孝子贤孙，今天全台湾最反共的政治人物应该是蒋万安。结果你听到蒋万安什么时候对老共说过一句重话？反而是我们这些什么都没得到的天天在那边反共天天在那边人家说我血压会爆。真的是这样子，你因为这样子，所以我更愤怒你凭什么你一个蒋字就应该要坐享台北市长、首都市长，首都市长离国家元首一步之遥。所以我非常的不乐意见到让他这样子能够这样得逞。是老师，这个蒋万安他很聪明他在选举的时候他刻意跟他的父亲。蒋孝严保持距离，他2016年选就一个人选因为他也知道蒋孝严或他们蒋家还是有争议性的，特别是蒋孝严照这个李登辉的时候，他曾经当过外交部长，后来当过总统府秘书长，也当过国民党的秘书长。等到2000年民进党执政的时候，他就选立委，选了3届，从2008年一直干到2019年，然后后来又当了国民党的副主席，2002年开始，他那个时候就时常去中国，频繁的去中国。那他为什么后来也要改姓成蒋？因为他知道，当然认祖归宗是一件事。第二个，他用蒋孝严这个蒋家的这个后代的名声，在中国无往不利。甚至很多台商的都怎么请他去剪彩什么的很多难看好难看。对，就是所以说我那个引起很多非议。你可以看到说这个蒋孝严他基本上是来讲蒋万安他基本上是跟中国保持距离，他就是一个不沾锅。对，他就是什么事情。
我觉得他看到他就看到一个好像比较年轻的朱立伦，好，就是你说他这2年立委有什么贡献？我完全想不出来。他有什么政绩？我完全想不出来。那他就像一杯没有味道的白开水。那我们今天台北市民要问的是，我们选他到底要干什么？是，只是因为他是蒋家的后代，我们就要选他吗？好，那我再请教一下元之兄哦。在台北市长的选举，你主不主张蓝白合？不主张啊，不主张啊。对，那你跟郝龙斌、赵少康看法就不同喽。我觉得第一个要思考，不是战斗蓝吗？不是，你现在要背叛人家了。没有了，大家各有各自的主张。我觉得第一个就是说蓝白合，你要看说合的基础是什么。像之前国青合是大家建立在路线一样嘛，以前亲民党、国民党分裂出去，所以合是比较有基础的。那蓝白合。我们路线我也不知道他们路线是什么，柯 P 变来变去嘛，他以前是绿的支持他，那合的只有一个基础是好像反绿，就是说我们要把绿的拉下来变成蓝白一起执政，基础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就要看2024，那2024不可能合啊，2024怎么合？就比如说好了，黄珊珊退，蒋万安上，好取得台北市，或者是说新竹什么民众党上，国民党退。没有任何意义啊！你2024还是中虚一战啊！那既然不可能合的情况之下，忽然间抛出一个蓝白合，那柯 P 刚好就打脸我们嘛，变成我们一厢情愿嘛，反而感觉好像说我们是有点弱，要靠黄珊珊退，我们才选得上。我觉得应该做法是要做出区隔啦。刚刚讲完那个反共那个事情，我觉得要先定义一下什么是反共啊。因为蒋经国的反共叫做杀猪拔毛嘛，三民主义统一中国。那是他阿斗，那是蒋介石。你确定？你要搞清楚哦。那个时期，国民党我讲的历史搞清楚。不是嘛？旁边有一个正战部的哈。我觉得那个时期是这样嘛，后来又改成说统一中国嘛，军训课喊的口令嘛，后来改成统一中国。那我们所以反共三民主义统一中国，所以我们现在反共难道？蒋万安要标榜三民主义统一中国吗？这个是台湾的主流意见吗？不是嘛？所以讲经国的反共跟现在大家所讲的反共是不一样的嘛。我们现在反共是反对共产党的方式，就是统一台湾嘛。就是说我们也没有，所以现在大家其实是反对共产党有吗？国民党有没有？有啊！国民党难道希望说共产党来统治台湾吗？或者是两边合并就统一之后让共产党领导台湾？没有嘛？国民党的立场还是一样坚决的主张中华民国主权独立嘛，所以不能够讲说国民党就是不反共，那说亲共，因为你有交流就是亲共，我觉得这也说不过去啊。好，那因为郝龙斌赵少康都主张蓝白合，说这样子这个才不会被民进党渔翁得利。那这个事情这个黄珊珊接受专访，我觉得他接受专访一定是故意铺排的他说比赛有靠人家让的吗？没出团，不是要靠自己努力吗？讲这种话就是很强悍的，很强悍，很直接的。对，其实首先我先讲说，你刚刚讲说邀请蒋万安来上节目，我跟你讲很难，为什么呢？因为就在另外一个我常去的另外一个有台的节目，就在2019年的时候，习近平不是讲出了一国两制台湾方案嘛？然后蔡英文总统不是讲出了4个必须正视中华民国的存在。就在那个节目里面呢，蒋万安刚开始呢是有点认同蔡英文总统的讲话，但是一回去之后就被国民党痛骂，然后很多人骂他涉世未深。蒋万安从此就 Q 等起啊，他从此之后就不敢上节目了，已经2年了。所以蒋万安是不敢上节目的，所以你不用期待说你邀请他会来。所以他是真的妈宝喽。所以他就是很怕嘛，就是没有自己，他就很害怕，谨小慎微，这是他的特色。而这种谨小慎微就变成是他现在最危险的时候。所以新党呢，在上个礼拜的时候就说他们也要推台北市的候选人，然后整个呢。黄珊珊当然不会退啊，那他谨小慎微到什么时候？他到现在为止，他还不敢离开他的选区。虽然整个台北市国民党都知道他是被提名的，他一定是他不敢离开他选区。黄珊珊可是每个场子、每个活动都去了。黄珊珊已经在做经营了，让另外一个选民结构里面，至少那个黄珊珊他的支持群里面，20岁到40岁，那个是远大于国民党的。我干嘛要让给你呢？所以这个黄珊珊是不会退的，而他一个民众党在每个选区里面都有1个到2个以上的市议员，要一只母鸡带，黄珊珊是带得起来的。那你蒋万安能带什么呢？所以蒋万安其实他跟严宽恒很像，你要去看看民调里面，为什么大家看衰他？蒋万安现在虽然看起来很强。他的民调跟严宽恒一样，从来没过50%。那从来没过50%，而民进党的基本盘有40哦。所以现在黄珊珊一定不让，然后民进党的基本盘有40，然后新党也要出来，新党就算少一点好了，1%、2%。
黄珊珊15%到18%，你国民党根本就没了。所以其实简单讲，你这一算就知道这简单的数学嘛。而且他说要相信弃保，我为什么要跟你弃保呢？你这么弱，你连自己的立场都讲不清楚。你平常有捍卫你爸爸、你爷爷的反共吗？革新保台，我们不要讲蒋经国的反共是什么？革新保台。你国民党革了什么新？你蒋万安革了什么新？你们保了什么台都没有的时候，这时候讲一个故事，我的名字是万安，是我爷爷取的。你觉得这样的选票你会骗得出来吗？是，我还是要提醒，就是说本来不要去提蒋万安这个名字是谁取的哈，其实这一题就 pass 过去了。你一提。彭孝兄是专家，你政战部出身的，我不是政战部出身而已啊，他还在中国国民党的。我跟张亚若的这个情人叫做郭礼博，他是我们家亲戚啊。我妈妈在赣州的时候就知道，对张亚若怎么到郭家去闹的。你现在讲完就没有人敢告你了，因为你那个对呀，太显赫。我的意思是说郭礼博是张亚若的男朋友。对，那时候张亚若是郭礼博小三呐，所以说张亚若怀孕以后，她先跟郭礼博商量，她说这个她怀孕的是谁的小孩？郭礼博问她是谁的，张亚若说当然是你的。那郭礼博想了一下，就跟他讲，孩子姓蒋比姓郭好，这是郭礼博的这个传记里面，郭礼博的儿子整理他老爸的记录写下来的，所以说，你真的你不要跟我扯什么，哇，我的天啊！你看看郭礼博，你现在讲的是蒋万安，他应该是姓郭才对的。有这个传言，说不好听点，蒋经国被黑了啦，对，因为他认为说我是。蒋经国的孙子，以为我的名字是蒋经国取的，他要取得蒋家的正当性，所以这样有票。可是这个彭耀兄讲的是，你搞不好根本就不是姓蒋，对啊，是没有蒋家的血脉。我在讲这个，连蒋经国后来也不确定。我跟你讲，我为什么敢讲说他不确定？因为后来有人告诉他了。对，那么就张亚若的这个过去的历史。第二个问题在哪？你看看蒋经国的儿子跟他孙子。每一个个性都很强烈，没有哪一个是软的啦。怎么会有一个蒋家后来是这样子呢？连反共都不敢讲。而且最重要是什么？我们不要管他家族，台北市长是首善之区。你看到任何一个台北市长，如果一点霸气都没有，你觉得他在台北市能够当选吗？蒋万安这个很重要，就是说你如果要反驳彭孝兄，其实验 DNA 就证明我是蒋家的后，真的，我就是蒋家之后，那个是科学，就科学就可以证明啦。我就可以打脸彭孝兄啦，科学我就证明我是蒋家的血脉啊。科学很容易证明，但是它也很挑战性。但我刚才要提这一点，他敢不敢啊？今天这个话题是谁挑起的？哇，不是彭孝挑起的耶。对呀，挑起的话题是你要承接蒋经国的政治遗产。人家就来研究你的家族历史背景。因为 DNA 很简单，这个很正常嘛。他跟蒋友柏他们验一下就知道了。而且我跟你讲啊，他们这个张孝言跟张孝慈不是孪生兄弟吗？对，你看张孝慈有没有改姓？没有。张孝慈的子女有没有改姓？没有，没有。为什么？这表示说，连他们两兄弟心里都在搞不清楚，到底我们的祖母是跟谁生的嘛？对不对？如果这么确定的话，那为什么张孝慈他们一家就不改姓呢？对不对而且张孝慈的女儿对于蒋孝严改姓非常不以为然。蒋经国日记我特有访问那个黄清龙先生，他去美国看蒋经国日记，蒋经国日记说他不是我的。对，我日记有这一段。他日记写他不是我的，他的好朋友王继春就是蒋经国日记写的嘛。对。那我必须要讲，就是说为什么蒋孝严他是2005年3月改姓？那他们两兄弟就是张孝慈当时当过东吴大学校长他为什么不改？因为他认为他不要改，因为他第一个他认为这个有争议，而且我们是纪念母亲没问题，父亲是谁他可能也没把握，是另外会而且这个东西会引发很多的新闻就会把张亚若过去的种种
全部被挖出来。对张鸟若来讲不一定好嘛，因为可能有正面，但也有负面的嘛。所以我认为张教授会觉得说，不要为了你要去中国发展，或者你打着蒋家的名号去，然后把我母亲啊很多过去全部被揭露出来，你不去改这个姓，没人去追究这个嘛，你一改姓。大家都在追究嘛，他过去的种种嘛，还是情史什么东西就不堪嘛，所以这个东西我觉得会一直跟着蒋万安。我觉得蒋万安到最后这些不定时炸弹会一个个出来。是，其实我觉得你改成蒋的时候，你就不应该从政，因为蒋经国就说我蒋家的后代不应该从政，也不要接班。所以张孝严为什么一直可以做到外交部长？他就是姓张嘛，所以蒋经国就是不让他改回来姓蒋，因为一旦你姓蒋的话，你就不能够从政啊。所以蒋经国某种程度也是在掩护他这个儿子，就让你一直姓张嘛。结果你自己2005年改成姓蒋，姓蒋之后，如果你真的是蒋经国的后代，你就不应该再从政，你就应该从政坛退出嘛。那你这次台北市长要不要选？你甚至连立委都不应该选啊！那凭什么那个蒋友柏他们那个家族没有一个人在选举的？那你改回姓蒋之后，你是不是应该遵照你祖父的这个意愿，叫做这个不要从政，也不要接班？是。那你现在不是自打脸吗？你又要承接所谓这个蒋经国的这个遗产跟这个好处，然后你又违背他的诺言，那你到底是一个乖的子孙还是一个不孝的子孙呢？所以他就觉得你这个很奇怪嘛，对不对？所以然后再讲说，你黄珊珊两个人都是律师你不要忘记黄珊珊以前也是律师可是黄珊珊虽然长得很柔弱，可是他讲起话来是条条有理，就是真的像律师的样子。可是反而我们会觉得蒋万安你看起来是，就是说好像应该也是要有律师的样子，可是你每次在这个应对的时候，我们就觉得你好像对于跟黄珊比起来，你律师的角色跟性格跟能力好像又比黄珊珊更少，所以我们就不晓得这个东西两个北洗律师啊，为什么这个表现出来就不一样？黄珊珊所受的训练，特别是政治行政训练，比他强很多了。对，而且黄珊珊可以上，所以搞不好最后弃保最后弃保的结果是黄珊珊高于蒋万安，这才是国民党要担心的。弃保蒋万安？对啊，没有你竞赛下来，也许可能也许可能就是这种结果啊。现在看起来是，民众党的支持度在台北市还输给国民党。对。蒋万安的支持度赢过黄珊珊一点点哈。那所以将来一点点不止了，不止。对，他那个人格特质会不会影响最后的命运，我们不晓得。但是在台北是非常有趣的现象，就是黄珊珊背后不是只有一个柯文哲，他有一个他不离不弃的亲民党宋楚瑜，所以宋楚瑜的蓝军色彩跟蒋万安背后蒋经国正统蓝到国民党的色彩，这才美感。那一天那个蒋经国那个园区开幕哈，其实是柯文哲精心设计要用蒋经国把国民党吃掉。现在被蔡英文的发言的新闻把它稀释掉了，否则那一场是民众党跟柯文哲要吃掉国民党的蒋经国这个神主牌的策略，很明显。那很明显情况下，如果你蒋万安丢出来一个说我阿公搞我和名，想要把正统拉回来，你就要把所有东西准备好。刚才我们听到这些质疑，这些都已经不是第一天的啦。这质疑我看最起码10年有了，所有的故事都有了。你第一个要能够回应，再来你要回应说，你既然恢复姓蒋，蒋经国除了反共，也宣布蒋家人不再从政。你要怎么去破这个？我们是说你每当算，你要准备好，你现在没有准备好，一句话一丢出来，压力一来，得个丢给你，一遇压力就说，就形成了今天中国新党说哈，你能让他麻吉，我不支持你。其实就是那个行为模式。大家算得出来，那我如果是黄珊珊的幕僚哈，他派，愈派愈顶哈，他会说，他变成一个行为模式，那黄珊珊怎么可能退嘛？黑羊白羊，狭路相逢勇者胜。如果你长期的模式就是什么都不敢坚持，对的也不坚持，压力来就说，那这时候黄珊珊只要挺住这一关哈，我就把你吃掉了。所以谁让谁还难讲那请教一下。王委员，你看，你台北市民进党差不多几趴？民进党在台北市，我们我常取我们那个前辈李应元当例子，他那个时候是民进党熊大所以时候嘛，
大概还有36、7那边，38啦，38嘛，对上马英九，马英九对，马英九最强的时候，民进党最弱的时候，在台北市李应元小太阳38%打底，那平均你从陈水扁前选市长一直看起来，大概民进党在台北市人选不差，对手差不多的话，大概都42%左右上下，42%起跳，所以那是以前哦，如果你再加上最近的政党支持度，鸟为什么会赢？你知道吗？政党支持度已经反转以外，也在已经没有所谓的谁的铁票区以外，年轻世代是关键，年轻人这一块是每年越来越多票，长辈的票会凋零嘛，年轻的票会成长嘛，所以那个趴数在成长的时候，我才刚才点出说，如果蒋万安代表国民党，你的支持度是50岁以后，那如果黄珊珊拿多少票，蒋万安就落选15%，黄珊珊呢，如果我乐观一点看的话，黄珊珊拿10%以上，蒋万安就危险了，10%这样他就危险了，10%以上就危险了，拿10%以上就危险。范老师你怎么估？的确有，你看最新的这个 TVBS 的民调，在1月份黄珊珊是19%，而且增加了跟去年3月比增加了7%，然后蒋万安从43%降到40%，陈时中从35%降到29%了。那黄珊珊的确，如果连现在民调是19%，那的确是很可怕的。蒋万安只要稍微不慎，他就会就到沙卡都嘛，沙卡都那对民进党是有利的。对，而且我们看到就在这个，因为陈时中他做29，我觉得做低了。对，那个是比较偏低的。对，因为民进党在台北市不只是这样。因为美丽岛电子报有做那个就是蓝绿的民调，台北市的哦，台北市对国民党的好感度都有21.7%，对民进党反而是43%，很多。只要这43%的票集中对，我认为民进党不是没有希望，而且找一个有一个有攻击力道的。那我看就是说，从今天开始，我们都已经在检视蒋万安了我觉得蒋万安到最后会跟这个台中的这个严宽恒一样，他不会回应嘛，他永远都不回应嘛，用这种方式在台中或许还 OK 哦，可是在台北这种快速的人员流动的地方但是因为问你嘛，如果你还是这样说我都不回应，谢谢，你选看。他会很快掉下来。那庄大兄，你觉得黄珊珊在台北市会拿几趴？黄珊珊基本上呢，我是觉得12到15是一定有的。但是最后其实到最后的情况，因为国民党并没有让任何人感动的效果，所以搞不好最后弃保还会多一点。因为其实你要知道是说，我就讲了，你要回到选民结构，40岁以下，国民党是非常弱势的，而40岁以下可能不喜欢民进党，但是他们干脆看了一下，至少票呢投爽，投爽之下，说不定黄珊珊不会变少，还会更多。是，而且黄珊珊当过21年的市议员，他对市政的娴熟程度他每天问你蒋万安，好，每天一问你就撑不下去。把彭耀兄1分钟，我觉得这个今天我们不要光看说他姓什么啦，对不对？你要拿出主张来，你要有主张，要有理念你要有魄力，要有方法。什么都没有，就是你一个姓蒋，然后拼命的在那边制造一些跟蒋家的什么关联。而且我在这边我真的特别的提出一点，真的不要以为说你姓蒋就一定有用。说实在，今天国家在一一的来对这些家族开刀。为什么蒋经国后来讲说蒋家后人不再从政？就是因为很多人质疑蒋经国。你是在巩固蒋家政权，所以我怎么样能证明说我这一生的努力不是为了我蒋家？最好的办法就是我的后人不再从政。了解，好。所以如果你从政的话，你又要姓蒋的话，你真的是打脸蒋经国。好，等一下回来我们继续讨论，那先休息一下。好欢迎继续收看《政治到了》。那么这里林楚茵民进党的立法委员，他说这个根据内政部所提供的组织章程那么严清标在2002年之前大甲镇南宫的董事，
他必须要由信徒代表选任。那当时啊，他的户籍并不在那里面，所以他的当选是无效的，是无效的。那可是呢，这个郑南宫啊出来说，可是我那时候这个当选以后我送给台中市政府这个当时啊，台中县是廖永来县长所这个通过备查的，好，所以今天我们等一下会来连线这个廖永来县长，好，到底情形如何？来，我们先来看VCR。千呼万唤始出来，大甲镇澜宫章程终于公开。内政部20号收到台中市府提供章程，立委林楚英所资24号取得，一次解密。严清标在1999年担任大甲镇澜宫董事长，就是完全违法的。议员必须涉及在选区内，如果他要担任大甲镇澜宫的董事长，他就必须要迁户籍。但是如果迁户籍，他的议员就会丧失资格。这也是为什么台中市政府的民政局第一时间不敢拿出相关的章程。根据1986年修订的章程，董事名额以各乡镇来分，大甲镇8人，大安乡3人，外埔乡3人，后里乡1人，共15人。15位董事再选出常务董事5人，互选出董事长。但林楚英调出中选会资料，严清标在1998年当选台中县议员，选区是乌日乡、大肚乡和龙井乡，任期1998年到2002年。严清标1999年就任镇澜宫董事长，不可能同时涉及大甲、大安、外埔和后里。从了成立管理委员会之后，大甲镇澜宫就是一个代价53增啊，董事跟董事长只有席次做了调整，但依然到现在为止都是依照地域大甲、外埔、大安、后里这样的4乡现在叫4区的这个分配方式。但因为大甲镇澜宫主管机关是台中市府，必须由市府认定。而严清标1999年上任后，先是将原本以4乡镇代表为主的信徒代表多了40位诵经团、教班团等可入列，接着在章程中又把乡镇代表的名额给删除，被质疑试图改变信徒代表人员组成。严清标担任董事长的资格不符疑云，逐渐拨云见日，但对此镇澜宫截稿前没有回应。好简单讲。严清标这个要选第一遍镇澜宫当署长的时阵，他涉及是在龙井、大肚跟乌日，因为迄阵是台中县的县议员，所以做议长。但是镇澜宫信徒代表必须涉及在大甲、大安、外埔跟后里，所以这个组织章程按呢规定，所以林楚英委员说，你的动算自始是无效的，你非法担任镇澜宫董事长。台中市政府民政局讲，镇澜宫董事长1999年首次当选，那个合法性是前台中县长廖永来任内备查通过的。好，那现在我们就要来连线给这个前县长廖永来廖县长那请教你，针对台中市政府今日安尼讲，你有啥物看法？我想台中市政府这是一个无负责任啦而且嘛暗号，那么来违法解释伊的组织章程镇澜宫的组织章程的一个讲法啦1999年大概有镇澜宫的选举大概有2场啦一场就是王金如咧选。迄个时阵，大家透过媒体拢有看到啦包括讲伫遐兵役兵岛包括伫遐闹场，包括我的民政局长当时是叫做吕英俊要去烈士开会中间嘛去互严清标辖下的3个县议员给掳走啦这是拢真正足粗鲁的做法然后换到严清标被引进这个大甲镇澜宫来参与这个选举，然后到最后选上了他从信徒代表啦，然后一直到董监事然后一直到这个董事长选上，然后把这样的一个选举结果送到当时我执政的台中县政府来我那时阵就感觉看对照章程就感觉讲这违反选举的中正嘛，因为选举中正足清楚讲，就是讲董事长也是讲这个董事必须要伫大甲的3乡镇之一外埔啦大安啦、大甲这3乡镇住伫遮的人，涉及遮的人才会档案就对啦当期严清标当选
议员，然后选到议长，伊的户籍是伫宁静这个所在，台中县宁静这个所在，所以可见伊是委婉章程，伊并无具备这个董事长也是讲董事的这个资格啦然后伊就伫遐吵，伫遐想，伫遐用尽办法啦那么伊就来讲来县政府讲向民政局来讲就讲无你甲这个章程送去内政部解释啦阮想就是讲这法律就是法律嘛而且内政部当时的部长是黄准，伊是一个法律人那么送去中间应该嘛是无问题嘛所以送去了后，但是来的结果就是讲来解释就是讲解释伊当署长的资格，结果就是讲严清标因虽然户籍设伫宁静这个所在，但是因为伊做议长涵盖是全个台中县啦，所以该认定讲安尼伊涵盖这个包括大家这3乡镇这个所在，所以伊有用议长的资格来认定讲伊是全县的选出来的这个民意代表议长，会当来做董事长，大概就是用安尼认定。然后认定了后解释了后，然后伊搁再度甲这个选举的这个结果送来台中县，我那阵就是给备查，不是核备啦备查，大概就是这样子，过程大概就是这样子。是，那你认为伊安尼的动算到底有效啊无效？当然是无效解释安尼，我是来感觉嘛，我不是学法律的，但是基本上是违反法律的原则。那是为什么这样子解释我也感觉到非常纳闷，是这样子。是你认为讲伊当然无效，即马这个代志要安怎解决？我认为安尼啦大概因为宗教就是宗教的物件嘛宗教用政治去运作，然后最明显的包括伊郑南公的种种的财务问题，互人质疑，然后伊来换郑南公了后，然后利用这个政治伫两岸内底。利用这个宗教来进行两岸这个来往包括伊最近中立区的改选，那么展现出来伊一个结果，伊眼界形象就是安尼，伊毋是大家内地人，这宗教物件就足纯粹的足简单的你就兴互信徒，兴互当地的民众，然后不管什么款宗教，你就兴互一个信仰中心，亲像这拜妈祖你就是。因互拜妈祖一个清净的空间嘛，安尼足简单的尔。你去占迄个位，伫迄个所在，互人安尼甲伊指责，然后过来违反忠诚的规则，然后过来换了无好，形象无好，然后搁互人质疑财务的问题，安尼何物可咧？只要讲咱家看起来真咱讲有真大的利益，互伊安尼伫迄个所在毋甘放以后我实在想不出讲。伊要过来占这个位有啥物意思？是，所以你的判断是讲伊遐有足好康呢。我感觉安尼啦这拢台湾拢知影，除非你是一个真纯粹那么为了宗教、为了信仰为了这个种种的这个信徒这个百姓的这个信仰来思考的话。若无这是真庞大的利益，你来看伊的文化道路内底这物件啦，伊绕境了后的收入啦、信徒的捐款啦，种种为迄个一年内底安尼报亿外拢总报遐济年甲伊讲的中间再搁报较济，老实讲即块的财务的问题，拢互咱感觉非常的怀疑啦，我感觉是。我捌甲个监督讲，伊22年当年拢报1个2亿9，结果尾啊，监督到尾啊，伊讲无啦是18亿外，你感觉18亿外是真正的数字吗？我感觉迄绝对嘛是有问题，是安怎18亿外？照伊的规模收入的话，我感觉啦初估啦，这初估啦就是讲这毋敢讲真正确的估计。对，真咱讲咧2亿外，即摆报到12亿外，阮家估计起应该是唔干那遮尔，有偌济唔知影。那这个县长你安怎看？因为你住伫台中做过台中县长你安怎看这边中2补选的这个转变？我感觉媒体有起了作用。检调前嘛有淡薄伫咧为着台湾清净的选举那么做努力虽然出的力道毋是
有够啦，但是至少有一个好的开始。较早吼，咱唔知影严清标伊纯粹做一个民意代表，大家拢讲伊服务足好诶。但是伊唔知影讲吼，开始讲我足粗浅讲啦，伊就是微小善行大恶，然后服务足好诶，但是连伊家己诶财产是不遗余力嘛吼，这大家拢清楚。所以大家感觉讲，即个选举透过选举要来选伊两啊，来选好的公职，即个价值观彻底崩溃。所以连支持伊诶人投票的力道都无够强。然后较早吼。认为讲即个中二区选举吼，是因为颜清标服务好，伊在地即个经营即个精神，那么足好诶吼，所以大家选互伊。但是透过即遍吼，大家看清楚讲代志都毋是安尼。咱台湾未来吼，可能咱就是爱选择一个吼较好诶即个公职人员来代表因吼，才有法度来讲因诶心声。即种诶感觉有出来。佮检调单位吼，老实讲我真。俄罗这个检察长黄某信呐，伊即届吼，至少执法内底吼，真正有认真。检调警吼，警察伊平常时拢经营足好诶吼，这个调查局吼，遮面吼，进入密切关系，但是伫检察长下令之下吼，稍微收敛，然后有点这个遏制作用，我感觉即届功效吼，淡薄有出来，安尼。佮检调单位吼，老实讲我真俄罗这个检察长黄某信呐，伊即届吼，至少执法内底吼，真正有认真。检调警吼，警察伊平常时拢经营足好诶吼，这个调查局吼，遮面吼，进入密切关系，但是伫检察长下令之下吼，稍微收敛，然后有点这个遏制作用，我感觉。即个功效吼，淡薄有出来，这当然这是讲选举的一环啦，选举的一环啦吼。但是我们从粗浅的来看，林静怡虽然他形象很好，但是短短的经营哈，这绝对是一个选择性的问题啦，就是价值观的选择正义这代表讲中二选区未来的台中市也好，还是未来全国的选举也好，那么背离人民价值观的一个这个选择哈，都会有所问题，都会输掉。所以我们要坚持这种民主的一个价值。你看我认为是应该以这个龙井的豪华大庄园会听不？迄实在有够恐怖吼，真正吼，咱做公职人员若带一个聊聊讲安尼吼，安尼7、80坪吼，安尼吼实在足恐怖。但是你来看，它到处有房子，到处有地产，到处有这样的一个豪宅哈。那么这老实讲吼，就是做真歹的模范啦，就是讲哎呀，若准备趁钱的话吼，真正去插政治呢，插政治了后有得到见大的好处但是即马这个豪宅吼，是毋是会拆吼，我都唔知，因为伊即马输去嘛，输去了后是毋是会搁拆拆的这个功用是啥吼？这大概就是伊伫伊的这个估计内底啦，我感觉规定数这个无定啦吼，这个大结果无定嘿。是好，咱非常感谢这个咱前台中县的县长廖永来廖县长这个跟咱连线，这个廖县长一共他认为绝对无效颜清标的当选绝对无效这个绝对有问题。我感觉规定数这个无定啦吼，这个大结果无定嘿。是好，咱非常感谢这个咱前台中县的县长廖永来廖县长这个跟咱连线，这个廖县长一共他认为绝对无效颜清标的当选绝对无效这个绝对有问题。生命的信仰跟恁台北人那个房子在台北比较贵没关系是信用是专高的信众弄个 A 轨嘛
你知道台北市的龙山市哈，民国52年申报财产260万台币，那现在的财产申报最近一次59亿新台币，等于60亿啊啦。那定南宫绕境的规模无输伊哦，甚至亚妈祖是比伊个更加出名哦。是，那他从民国67年登记的是291634678，2亿9，一直到后来都是这个数字，一个59亿，一个2亿9，大概当平盘，那是妈祖的钱哈，大概当想看卖。是，哎呀，这起码这边。